我拼天通地，燒掉有啥物害死？為你赴湯蹈火，為你無惜一切，為何情到最後，哪會捨用陪？愛若一杯鹽，輕輕落在我痴情的痛點，有時醉心愈漸，有時痴疼愈強，深深的遺憾，阮無路通閃，從今以後你行你的，我行我的，互相莫相找。從今以後你行你的，我行我的，互相莫相找，你咱已經無關係。若想要講心內話，我已經無命奉陪。我人三回寫情批，你無夠資格。謝謝靜純，靜純老師好。其實你的聲音一直都很好，因為就大把，但是有一個缺點就是你會一直把大把這個東西放得很前面，你得去標很厲害大把，所以你的主跟副歌，你唱起來的感覺情緒會比較一致，就不會有那麼的分得那麼清楚。其實一致的缺點是它的張力會不夠，因為從頭聽到尾就得跟我作當哎，聽起來其實會有一點累啊。每一句唱歌的時候都不要這麼重，它有一些層次，整個歌聽起來就會比較有層次，比較有張力，會更棒。好，謝謝老師。靜純就是很強，這個每次這個車我感覺都開很大的船啊，開很大的車哦。你很有野心，挑戰一些很不一樣的樣貌，或者是不一樣的音樂形態。長久這個這應該哈編曲其實非常的複雜的啊，不過你處理的相當好，因為在這麼複雜的一些點上面，有時候會反拍啊，突然間有一些切點，你都還算是穩定。可是相對而言，這有時候也是一種壓力，因为你應該會因為這些東西要注意很多事情，所以會分散掉你一些控制力也好，或者是增加你的緊張感也好。謝謝，謝謝老師。